今天我们会持续来关心到，其实，在贸易战之前，科技战也是如火如荼的正在进行当中。当然了，现在中美双方都在不断的叫板哦，要增加自己的自身筹码。所以科技战的最新进度，我们来带观众朋友来看到的是黄仁勋啊，好像莫名其妙被牺牲了。他的钢索断裂了吗？是不是他现在已经决定要站边了？美国队因为最新消息。辉达砸了50亿美元要来救英特尔，另外一方面，等一下也会来关心华为，则是在算力的黄金爆发期，他现在要来正式的逼宫辉达，让他完全的退出大陆的市场吗？今天都会一次的来做关注。首先，在这个讨论前，我们也先来看到今天的火线话题，同样3条，我们会请来宾做解答。第一个，辉达砸了50亿。入股英特尔，那黄仁勋是不是可以代表他的钢索真的这一次是踩断了，不能两边都下赌，决定要确定站边美国队了吗？这第一个。第二个事情是，川普现在是不是想要复制美版台积电的方法来扶植自己的这个英特尔大公子，让他起死回生，能够达成吗？这是第2点。最后一点，我们会带观众朋友来关心刚刚提到的华为的算力黄金期爆发了，辉达在大陆还有机会再做翻身吗？今天都会一起的来做解答。我们先来看到这个晶片巨擘的辉达，这一次的钱就是50亿美元入股英特尔的股权，大约是达到4%。当然了，这消息一出，英特尔的股价狂飙哦，25%。黄仁勋也被媒体问到了，是不是川普逼你的啊？那他怎么说呢？他特别提到了说，不是的，这是我们很低调了，筹划了1年的结果。我私底下跟英特尔这个筹划的结果，川普政府并没有参与在这当中哦，还帮川普做了一下解读哦。不过大家也在看说，真的是没有吗？因为川普团队，我们大家还记得吗？8月份的时候，他当时啊才入股在英特尔里面哦。股权达到10%，投资金额是2677亿美元。外界解读当时就已经入股了，而且是不是就是要打造美版的台积电的团队呢？针对此，我们来看到日经新闻赶快做了一个警告，他说：美国政府你这样子过度的介入，英特尔恐怕会沦为靠补贴硬撑的这一些僵尸的企业。那当然了，这一次的合作案出来之后，黄仁勋也特别解释说，未来2家公司我们会怎么样做合作呢？他说，这一次的合作重点在于客制化 CPU， 预估可以创造每1年达到了500亿美元的年产值。那么辉达会是英特尔的 GPU 大的供应商，也会是 CPU 的大客户。好，再来看到是英特尔的执行长，在这个消息曝光之后就很开心了。我们看到他立刻在他的社群媒体上面放上了一张自拍，他说直呼说，我跟我的好朋友黄仁勋啊，终于可以一起并肩开发了多代产品。他说这个叫做结合了最佳技术。但是专家也做了一个分析，就是因为中美的科技战现在已经达到了，他们形容这叫刀口上哦，所以现在黄仁勋没得选择了，必须要在爱国责任跟商业利益下面做一个了断，做一个选择。那么这一次黄仁勋的动作是否已经代表他选边站了呢？我选的就是美国队吗？汉庭怎么看？我们看《华尔街日报》以及美国的多家媒体，基本上都把这件事情当成是美国科技国家队成型的重要一步。所以他们强调 NVIDIA 的入股不单纯只是商业上的合作，更是一种所谓爱国责任的体现。那当然，在美国对中国大陆的科技封锁日益加剧的时候，这是在强化美国为主体作为半导体产业的领导地位。那因此呢，黄仁勋目前虽然所说这个非关政治但基本上就没啥人会信对吧？尤其因为这个美国本身的这个政策就是充满政治性的，科技公司也很难完全脱离政府的影响。所以这一次的入股，当然就被看作是 NVIDIA 在美中2大市场之间最终选择拥抱美国市场的明确讯号。那么对于中国大陆来说，他当然就把这件事情解读成是美国对中国科技产业的进一步围堵。所以，美国政府正在利用各种的手段，强迫跨国公司的选边站。NVIDIA 的入股就是这种压力之下的结果。黄仁勋过去呢，他在美中之间呢，确实可以叫做所谓的走钢索，对吧？一方面呢，配合着美国的出口管制政策，那开发符合相关规定的降规版的晶片出口给大陆，然后拓展大陆市场。但另外一方面呢，又强调 NVIDIA 它的全球化经营策略，试图要来保持中立。但是这一次的入股行动，
无论黄仁勋如何澄清，让外界都难以想象这只是一个纯粹的商业考量。所以这次事件可能代表的是钢索游戏的一个终结。就当美国政府很明确的把科技产业视为了国家的战略核心，并且大力扶持本土企业的背景之下，跨国公司很难继续保持中立。所以 NVIDIA 的选择可以当成是你在爱国责任跟商业利益之间呢，其实最后你选择了前者。那为什么呢？因为不仅仅是这种所谓的利益的使然，还有更多政治上的压力所导致的不利益的后果，是任何人都没有办法承担的。简单来说，谁敢跟川普作对，谁敢跟美国政府作对？对，黄仁勋再也不能走钢索了，不能再打这个模糊战了，所以大家就把他认定说这一次的动作，他等于是直接确定加入了美国队。那接下来这个辉达还有可能存在于中国大陆的市场吗？还是会被彻底的赶出去？等一下我们也会来请张将军来帮我们做解读。不过在讨论这个之前，我们也先来看看川普现在希望有点像是复制台积电的模式，要打造美版台积电救英特尔。有了辉达的加入，就能够起死回生吗？厉将军怎么看？我觉得这件事情要从英特尔的角度跟川普的角度两个方面，我们来做一个分析英特尔是一家什么公司？它事实上它是制造跟代工两个设计跟代工两个都有的一家公司那纯粹是一家这个私人的企业，私人企业很重要一件事情，它的核心目的就是要赚钱嘛。那这个在设计方面来讲的话，他现在来讲自己设计的晶片，本来是说他自己代工可以做出来这种晶片，但是现在代工部分它严重的亏损，亏损光去年就亏损了190亿。那如果说你是一个商人来讲的话，这个企业来讲，那我这边亏损，我要不要把它停掉？所以说很明显要停掉。我们为什么说它这个代工部分来讲的话，严重的落后，赶不上这个台积电呢？因为同样都是商业，我一定买又便宜又好用的。那台积电的良率又高，这个设计又精良。因为包括这个 Intel 他们的Intel 他前一任的 CEO 基辛格，你记不记得他们自己设计的晶片，他们自己都生产不出来，要跑到台湾来找台积电帮他代工来生产。从这一点你就可以证明说是他代工确实是不行。那去年来讲，尤其是亏损了190亿，是非常严重的事情。所以现在陈立武上台，前阵子大家说，为什么陈立武这个川普骂他要把他这个叫他离开英特尔为什么呢？就是陈立武来讲，就我公司经营的角度来讲，这个部门这个代工这个部门我不赚钱，而且还亏钱，我就把它停掉，我以后专走设计路线，就跟苹果啦、高通一样，我专走设计路线就好。可是这个是英特尔的立场，可是你站在川普立场来讲的话，晶片一定是一个国家因为是一个大国，它一定要有的一个基础的工业，它绝对不能没有。如果说全部靠国外生产，包括台湾或者韩国来生产这晶片来讲的话，它国家以后一定会失去竞争力。所以就川普立场来讲的话，他一定要有晶片制造能力。那他用什么方法？第一个就是逼台积电搬到美国去嘛。这第一个就是第二个来讲的话，他希望能够扶植他们自己本国的 Intel 能够这个实里面复活那怎么样让代工这个晶片代工能够实力复活？晶片代工有两个很重要因素，一个是高技术，一个是高资本。对技术来讲的话，我们另当别论。但是高资本来讲的话，他就不停的给他输血嘛。我们看到之前美国自己给了他这个多少2677亿投资，他占了10%。对。另外之前他也叫软银投资了他20亿，现在来讲的话又叫这个 NVIDIA 给他50亿，就是不停的给他输血，因为代工本来就是一个这种高资本集中的一个产业。那但是我们来看一下，它高技术做得到做不到？我觉得它高技术可能还要打上一个问号。如果说你钱很多来讲，如果你没有这个技术集中来讲的话，你赶不上台积电来讲的话，我觉得最后你还是竹篮打水一场空。因为你不管是其他的公司，包括不管是中国大陆公司，或者是美国自己高通、苹果，甚至于这个辉达、NVIDIA 这些公司来讲 ，NVIDIA 现在来讲的话，它设计的晶片也不是给Intel 来制造，它还是给台积电制造。我们经常讲贝克威尔这款晶片就是台湾在制造不是给 Intel 制造。所以如果说你没有这种高技术，你光高资本，你没有高技术来讲，我觉得也是竹篮打水一场空。第三个，我觉得还有一个很关键因素，就是你的这个晶片制造的供应链来讲的话，你可不可以完整的供应？因为晶片制造不是说，我成立一家公司，我全部靠自己。你必须，譬如说是防尘衣，你要有防尘衣的公司吧；
譬如说是你这个化学的这种水类哦，或者是照相器材啊，甚至于这个盖这个厂房来讲，都相关的供应链要有哎。那在台湾之所以能够台积电可以这么便宜、这么快能够制造出来，是因为我们有一个竹科跟南科距离，就算全台湾来讲都很近。那你看这些产业都集中在这几个地方。那美国它这些供应产业是很分散，而且没有相关供应链，甚至于有些防尘衣，我在怀疑是不是要台湾用船运过去才可以供应美国亚利桑那厂的台积电工厂。所以我觉得这次来讲的话，那美国这个政府不断的补贴这个 Intel， 那很可能 Intel 如果说还是一个扶不起的烂泥来讲的话，最后的下场它就变成一个僵尸企业。好，对，就是所以接下来在美国政府的大力的资本上的补助下，现在的关键点还是要回到说，那英特尔到底有没有这样的技术，还有没有相关的供应链可以支撑起它在制造这一块领域才能存活下来。同样这个是有来自于政府的支持扶植的，不只是英特尔，大陆方面我们来看到的是华为哦。华为我们来看到最新进度，同样呢，它这一次在这几天举行的这一场叫做全联接大会哦，火力全开。我们来看到它的轮值董事长徐直军，他直接说了，算力就是未来大陆的 AI 命脉，所以我们现在持续的要拼它的自产的升腾910C。今年开始还不止910C 哦，我们看到它一路的规划下去了，到2028还要有950、960、970，要拼国产算力的黄金爆发期。那同时大陆两手策略了，另外一方面持续针对这个辉达，我们刚刚讲到的辉达，因为像辉达选边站了嘛，所以他直接也对他做出了一个叫做以违反反垄断法来制裁他。那根据了解，这最高可以开罚50亿美元的天价。大家在看说，辉达在中国大陆到底还有没有翻身的机会啊？张将军怎么看？中国大陆以违反反垄断法来对这个辉达来开刀的话，我认为已经到了一个拐点。那拐点的话，辉达将来在中国大陆的这个市场会由大市场走向小市场，会由，也就是让辉达他一直想要走双边主义。美国这边有它的市场，中国大陆也有它广大的市场，双边主义可能走不通了，可能要走向单边主义，就是站对美国，就是就那么简单。所以它整个战略方向这个就是个分水岭，它可能往站对美国。所以为什么投资这个英特尔，就是要为什么投资那么多钱，已经中国大陆行不通了，对，拐点到了，要这么走下去了。那我们先来看这个 AI 我们讲算力就是国力，问题在什么地方呢？因为中国大陆的这些算力我认为它有3个特色让美国在这一方面的竞争力变成基于没有那么领先了，又慢慢的话就变成了这个等量齐观，并驾齐驱。那是什么呢？第一个网际网络的结合，这个华为华为它要是说做的是多网络的结合，不是单一网络，我还可以串联跟其他的网络通通包在一起，变成一个虫一个树丛一样，我通通跟你包在一起，换句话我都可以串流在一起了。哇，这个就很方便了。你不能说只能开一个你的，你用你的脸书，你用你的 IG， 就是你的脸书 IG， 没有，我通通跟你串在一起。你要什么？你要选用，你要这个 TikTok 要脸书，要 IG， 要这个 X 都可以，你自己串，我已经把你串在一起了。你这个对使用者是不是方便？对，这个也是算力的一个扩张。第二个，它做储存服务，你不用的，帮你存在那边，你待命使用。我们比如打电话的时候你会累，为什么？你的桌面上摆太多东西了，它的速度就变慢了。他知道你现在要打电话，你要通讯，我把这个通通给你放在一边，你专心打电话，他把电话跟你串接在一起。等到你电话打完了回来了，桌面上都给你摆好，他会这样子主动归类。你看这速度快啦，以前打电话感觉到好像讲话还迟钝，延迟了半秒钟、1秒钟，现在没有这个，完全是这个从这个地球的东端打到地球的西端，都一样，变成这个状况，好像就是一个同步即时，变成这个状况。那它有这个优势，有这个优势。你看现在华为它是已经到2028，现在2025、2026什么样的这个成绩出来了嘛？你刚才有讲到了，就是说这个950。2027、960、2028、970，通通出来。换句话说，它是有前瞻规划的。第二个，华为它有进度管制，要到达，一定要到达这个进度。所以会它就是我要到达这个标准，没有到达标准不行。第三个，华为愿意大量投资，因为这个都是烧钱的，动辄都是几十亿美金、上百亿美金，这是烧钱，大量资金，高技术、高成本，一定是这个样子的。当然也是高获利的。那我们看那个
中国大陆为什么说我认为为什么将来的时候可以推估未来状况是怎么样呢？它有3个特色。第一个，中国大陆一项研发非常快，它会聚焦，聚焦在航太，火箭就出来；聚焦在北斗，这个 GPS 定位就出来；聚焦在电动车，电动车现在在全世界都在跑，是这样。它容易，它要形成，它研发快，它跟时间做竞赛。第二个优势是什么？它成本低，所以那个美国的那个商务部长啊，那叶林一直说啊。那个产能过剩不是产能过剩，因为中国大陆成本太低了，它管制成本，因为变成一个单一取向的话，成本就降低，成本降低，市场竞争就来了，我比你便宜啊，你要买什么？就是变成市场的优势就出来，因为成本低。第3个，政策的一致性，中国大陆是有政策的一致性，美国就是不确定，你看川普会不会确定？一下会改来改去，变来变去，他想，那我不知道我这一个下去的时候会不会做调整？那中国大陆就是一致性，就是往这个地方，就往算力去发展，算力就是国力，大家这个。目标整个这个我们讲的资源通通投注上去，所以政策的一致性对一个科技的发展也非常的重要。好，谢谢张将军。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